大佛顶首楞严经卷集。阿难，以善男子修三摩地，上因真者是人平常妄想消灭，五味横溢，各名虚静，犹如晴空无复初当精尘影视。观诸世间大地山河，愈见感明，来无所念，过无踪迹。虚受照应，了望真实，唯一精进，生灭根源。将此披露，见诸十方十二众生，必谈其类，虽未通其各名由事。见同生机，犹如野马习习青鸟，为浮紧尘，究竟乌黑。此即名为行阴区域。若此青鸟习习完成，成立圆庭，一定原实如破难灭，化为定水，名行阴尽。是人即能超众生中，观其所有，因稳梦想，以为基本。阿难，当知实得正知舍摩他中诸善男子，明明正心，是类天魔不得其变，方得经营共生类本，以本类中生缘路者。观彼由清源扰动源，以源源中起计度者，是人对立理无因论。一者是人根本无因，何以故？是人既得生机全破，请以眼睛800功德，见80000劫所有众生，业流圆环，四处生悲，只见众生轮回基础80000劫外，名无所关，便作实解。此顶世间十方众生，80000劫来无因自有，由此计度，妄正遍地，对落外道，获菩提性。二者是人见无因，何以故？是人以生计见其因，离人生人，误鸟生鸟，乌将来黑，过将来白。人天本术，畜生本行，白非世成，乌非念造，将80000劫无复解疑，今正此行，亦复如是。我离我本来不见菩提，分何见有成菩提事？当知今日一切无常，皆本无因，由此计度，妄正遍地，对落外道，获菩提性。实则名为第一外道，立无因论。阿难，是三摩地中诸善男子，明明正心，无不得变，共生类本，观以有清常劳动源，以缘常中起计度者，是人对立四片相论。一者是人共神经性，离处无因，修习灵知20000劫中十方众生，所有生命，涵盖循环，不残善失，皆以为常。二者是人共四大愿，四圣相助，修习灵知40000劫中十方众生，所有生命，涵盖体形、
不沾善食，假以为常。三者是人强尽略紧，无力接受，心意识中本源由处，性相形故。修习能伫八万劫中，一切众生心烦不息，本来常住，强不失性，假以为常。四者是人既尽上缘，生理经无流子运转，生灭上心，今以应灭，理中自能成不生灭。因心所度，假以为常，由此假常，妄正遍地，对落外道，迄菩提性。实则名为第二外道，立院上论。有三摩中诸善男子，经营正心，无不得便，共生累本，关于有情相了动员，以自他中起假毒者，是人对立四颠倒见。一分无常，一分常论。一者是人观妙明心骗十方界，暂言以为究竟真我，总是即假我骗十方。明明不动一切众生，以我心中自生自死，即我心性名之为常。以生灭者真无常性。二者是人不观其心，遍观十方行沙国土，见劫坏处，名为究竟无常正性。劫不坏处，名究竟常。三者是人别观我心，精细微密，犹如微尘，流转十方。性无异解，冷冷初心，即生即灭，其不坏性，名我成常。一切思想从我流出，名无常性。四者是人知相阴尽，见行阴流，行阴上流，皆为常性。色受想等，今已灭尽，名为无常。由此假道，一分无常，一分常故，对落外道，迄菩提性。实则名为第三外道，一分常论。有三目中诸善男子，经营正心，无不得便，共生累本，关于有情相了动员，以分为众生假毒者，是人对立事有辩论。一者是人心计生缘，流用不实，假过味者，名为有边；假相属心，名为无边。二者是人观八万劫，即见众生；八万劫前即无闻见，无闻见处，名为无边。有众生处，名为有边。三者是人假我骗知，得无边性，以一切人现我之中，我不暂不知伊之知性，名以不得无边之心，但有边性。四者是人强行阴空，以其所见心路周到一切众生一心之中，假其涵盖半生半减，半生半灭，名其世界一切所有，
一半有变，一半无变。由此计度，有变无变，对落外道，迄菩提性，实则名为第四外道，立有变论。由三目中，诸善男子，经营正心，无不得变，共生累本。关于有情上了动缘，以知见中生戒毒者，是人对律四种颠倒，不死搅乱，骗假议论。一者是人观变化缘，见牵流处，名之为变；见相续处，名之为形；见所见处，名之为性；不见见处，名之为灭。相似之因，现不断处，名之为正；正相续中，中所离处，名之为减；各各生处，名之为有；互互忘处，名之为无。以理道观，用心别见，有求法人来问其义，答言：我今亦生亦灭，亦有亦无，亦增亦减。以一切时皆乱其意，令伊真人以实将故。二者是人地观其心，互互无处，因无得证。有人来问，为答一字，但言其无。拄无之疑，无所言说。三者是人地观其心，各各有处，因有得证。有人来问，为答一字，但言其事。拄是之疑，无所言说。四者是人有无俱见，其境其故，其心亦乱。有人来问，答言：亦有即是亦无，亦无之中，不是亦有。一切搅乱，无容穷国，由此计度，搅乱虚无。对落外道，迄菩提性，实则名为第五外道，属颠倒性，不死搅乱，骗假议论。由三目中诸善男子，经营正心，无不得变，共生累本。关于有情上了动缘，以无尽流生计度者，是人对立死后有相，发心颠倒，迄自个身，分析是我，迄见我缘，含骗国土，分我有色，迄悲情缘，随我回复，分色属我，迄复我以行中相续，分我在色，该计度言死后有相。如是循环有12相，从此迄个必见烦恼，必经菩提，两性并驱，各不相触。由此计度死后有故，对落外道，迄菩提性，实则名为第六外道，立五阴中，死后有相，心颠倒论。由三目中诸善男子，经营正心，无不得变，共生累本。关于有情上了动缘，以身度灭，色相相中，生计度者，是人对立死后无相，
发心颠倒，见其色灭，形无所因，观其相灭，心无所识，知其受灭，无福连罪，阴性消散，众有生理，理无受想，以草木同，此即现前犹不可得，死后分合，见有诸相。因之堪教死后尚无，如是循环有八无相，从此迄计涅槃因果，一切皆空都有名利，究竟断灭，由此计度死后无过，对落外道迄菩提性，实则名为第七外道。入五阴中，死后无相，心颠倒论。由三目中自善男子，经营正心，无不得便。强生累本，观以有情上了动员，以行尊重，兼受上灭，相继有无。自体相破，是人对立死后忌讳起颠倒论。色相相中，见有非有，行牵流内，观无不无。如是循环，强尽阴界，不顾非相，虽得一缘，该言死后有相无相，有价自行成牵误过，心法通悟，有无忌讳，虚实失错，由此计度死后忌讳，后者昏蒙无可道过，对落外道迄菩提性，实则名为第八外道。入五阴中，死后具慧，心颠倒论。由三目中自善男子，经营正心，无不得便。强生累本，观以有情常了动员，以后无生计度者。是人对立七段灭论，迄计心灭，迄欲尽灭，迄苦尽灭，迄极乐灭，迄极舍灭。如是循环，穷尽七界，现前消灭，灭以无福，由此计度死后断灭，对落外道迄菩提性。实则名为第九外道，实则名为第九外道。入五阴中，死后断灭，心颠倒论。由三目中自善男子，经营正心，无不得便。强生累本，观以有情上了动员，以后有生计度者，是人对立五涅槃论，或以欲界为正专一，观见原名生爱无故，或以初禅性无有故，或以二禅心无苦故，或以三禅极乐随故，或以四禅可乐而亡，不受轮回，生灭性故。未有老天，作无为解，五处安稳，为性正义。如是循环，五处究竟，由此计度五现涅槃，对落外道迄菩提性，实则名为第十外道。
入五阴中，五现涅槃，心颠倒论。阿难，如是十种禅罗讲解，皆是行因用心交互，故现事我众生缘迷，不自尊量。方处现前，以迷为解，自然定性，大妄语成，对无间觉。你等必须将如来语以我密后，传示末法，骗令众生觉了事义，无令心魔自起侵略，保持福护，消失邪见，教其身心，开觉正义，以无上道不造其极，不令心积德少为足，足大觉王清净标志。阿难，因成男子受三摩提行因真正，自世间性由清了动同分成机，速然挥力定势公柳，补贴家劳，昼夜侵漫，感应旋转，以涅槃天将大明悟。愈加晓明，占顾东方，已有正色，如今虚静，无福之意，内外赞明，入无所入，侵达十方十二种类，寿命缘由，缘由即缘，诸类不照以十方界，以其同正色不定，发现幽密。即此即名为色阴区域。若以群照以迄当中消磨六文，合开成就见闻通灵，何用清净十方世界及以身心，如非琉璃内外明彻，名色阴尽，是人即能超越命足，观其所由，妄想虚无，颠倒妄想，以为基本。阿难当知，是善男子强自行空，以色还原，以灭生灭。你以即灭精妙未圆，能令其身，能令其神经结合开，亦以十方诸类同觉，各地同佛，能入缘缘，能入因缘，若以所归入真相因。生性界者，是人即对因所因集，毗婆伽罗所归明德，成其盘路，迷佛菩提，妄失知见，是名第一入所得心，成所归果，为愿圆通，背涅槃城，生外道种。阿难，有善男子强自行空，以灭生灭。你以即灭精妙未圆，若以所归染为自体，尽虚空界12类内所有众生，界我心中一类流出。生性界者，是人即对能，非能执。莫迄修罗现无边身，成其盘路，迷佛菩提，妄失知见。是名第二入能为心，成能事果，为愿圆通，
背涅槃城，成大元天，五片元种。有善男子，共主行空，以灭生灭。你以即灭精妙美言，欲以所归有所归依。自疑身心，将伊流出。十方虚空，含其生起，即以道气所旋流地，作真常心，无生灭解，在生灭中早计相住，即刻不生，亦未生灭，安住定未生性解者，是人即对常非常执，假自在天，生其盘路，未佛菩提，妄失知见。是名第三立因依心，成妄结果，唯愿圆通，背涅槃城，成道元种。成道元种，有善男子，共主行空，以灭生灭。你以即灭精妙美言，欲以所知知遍圆故。因知立解，十方草木，皆称有情。以人无义，草木为人，人死还成十方草树。无则遍知成性解者，是人即对知无知执。菩萨尼即一切觉，生其盘路，未佛菩提，妄失知见。是名第四假圆之心，成虚妙果，唯愿圆通，背涅槃城，成道之种。有善男子，共主行空，以灭生灭。你以即灭精妙美言，欲以元容今何用中，以德随顺，便以愿化一切法生。救火光明，露水清净，爱风潮流，观尘成就。各国上师，以此君臣，法作本因，力常注解。是人即对生无生执，自家业并婆罗门，勤心益心，事火冲水，救出生死，生其盘路，未佛菩提，妄失知见。是名第五继续成事，未心将物，入妄求因，求妄结果，唯愿圆通，背涅槃城，成颠化境。有善男子，共主行空，以灭生灭。你以即灭精妙美言，欲以圆明假名中虚，非灭均化。以应灭义，为所归依，成性解者，是人即对归无归执，无上天中，自顺欲道，生其盘路，未佛菩提，妄失知见。是名第六元虚无心，成空妄果，唯愿圆通，背涅槃城，成断灭种。有善男子，共主行空，以灭生灭。你以即灭精妙美言，欲以完成个身相助，当以精元，长不轻实，
生性解者，是人即对贪非贪执，自阿斯陀求中明者，生其半如迷佛菩提，妄失知见，是名第七执着名缘。立果妄因，去中罗果，为阮圆通，背涅槃城，生妄言种，生妄言种。有善男子共自行空，以灭生灭。你以即灭精妙微圆，观明互通，欲流定罗。恐其消尽，便以处济济莲花宫，广化七真，道正般若，自降其心，生性解者，是人即对真无真执，托指甲罗，生其半如，迷佛菩提，妄失知见。是名第八发邪因，是名第八发邪思因。立即定果，为阮圆通，背涅槃城，生天魔种。有善男子共自行空，以灭生灭。你以即灭精妙微圆，以明中分别清楚，所决真伪，因果相受，为求感应，背清净道，所谓见苦断集，正灭修道，其灭以后，竟不前进，生性解者，是人即对定性声闻，诸无文经，经上慢者，生其盘如，迷佛菩提，妄失知见。是名第九圆精应心，生处执果，为阮圆通，背涅槃城，生甜空境。有善男子共自行空，以灭生灭。你以即灭精妙微圆，若以圆融清净觉明，发言深妙，即入涅槃而不精进，生性解者，是人即对定色撇之，资源独论，不回心者，生其半如，迷佛菩提，妄失知见。是名第十缘觉扩心，生赞明果，为阮圆通，背涅槃城，生觉圆明，不化圆净。阿难，如是十种禅奴中，多生空，因依未惑，以未足中生圆觉净。皆是适因用心教护，故生是为众生圆迷，不自尊量，方处现前，各以所爱先习迷心，理自修习，将为毕竟所归灵地，自然满足无上菩提，大妄已成。外道邪魔所感业障，对无间觉，声闻缘觉，不成精进。立定存心，并如来道，将此法门以我密扣，传示末世，普令众生觉了事义，无令见魔自作定业，保随哀求，消习邪缘，令其身心入佛知见，
将士成就不足记录。如是法文，先过去世，行沙劫中未定如来，称此心开，得无上道。色音入真，即理现前，自今何用？将何用中能入菩提金刚乾慧，原明真心，以中发化，如镜琉璃，内含宝月。如是乃超实性、实住、实行、实回向，此加行心。菩萨所行金刚实地，顶觉圆明，入于如来妙庄严海，圆满菩提归无所得。此是过去先佛世尊，舍摩他中毗婆舍那，觉明分析。微细无事，无见现前，你能暗识心具细除，不露邪见，阴魔消灭，天魔摧摧，大力鬼神得破道世，离昧妄量，无复出生，得自菩提。无诸小法，下力精进，以大涅槃心不迷问，欲诸微细，愚钝众生，为失禅奴，不知说法，乐修三昧，理强同邪，一心劝令持我佛，顶陀罗尼咒，欲未能诵，写于禅堂，携带身上。一切诸魔所不能当，你当恭亲十方如来救见尽，最后摧幻。阿难即将坐起闻佛是会，顶礼钦奉，亦持武室以大众中中福白佛。如佛所言，五阴相中，五种希望。为本上心，我等平常未蒙如来微细开示，由此我因为病消除，为此地真，如是我中至何为界？为愿如来发宣大慈，为此大众清净心目，以为末世一切众生作将来眼。佛告阿难：精精妙明本觉圆净，非劳世生急诸定故，乃至虚空，皆因妄想之所生起。思源本觉妙明真精，妄意发生自起世间，如演欲多。迷头入影，梦幻无因，以梦想中入阴缘性，迷阴缘者称为自然，以虚空性，有色幻性，因缘自然，皆是众生妄心计度。阿难，自妄所起。所妄因缘，欲妄缘无；说妄因缘，缘无所有，何况不知？推自然者，是故如来以理发明，五阴不阴，同是妄想。立体善因父母上升，你心回想。即不能来相中团命，如我先言，心想错味，口中言声，心想定高，足心生起，现来不有错误未来，你体必非虚妄同伦，口水如何阴淡？错出，是故当知
你现色身，名为坚固第一梦想。即此所说，林果伤心，令你行真受酸涩。幽阴受生，灵动色体。你今现前顺益为损，你现躯敌名为虚名第二梦想。由你念律，使你色心，心非念伦。你心何因随念所使，种种处相，心生行处，以念相应。我即上心，迷为自梦，即你上念，游荡梦情，名为融通第三梦想。化力不住，芸芸不移，甲长发生，气消容饶，日夜相待，情无觉悟。阿难，日欲非你，阿难，此欲非你，分何体欠？如必是真，你何无觉？即你自行念念不停，名为游稳第四梦想。由你精明暂不由处，名形象者。是心不出，见闻觉知；疑心不出，见闻觉知。若是情真，不容失望。何因离顶？暂以失灵多一机物，经历年岁，一妄其无。以后复言，复倒情意，既完言，暂不依实。即此经了暂不由中，念念受分，有何周算？阿难当知，此暂非真，如急流水，梦如点睛，流急不见。非是无流，若非相缘，另受梦失。非你若今何用开合？此一梦想无时得灭，故你现在见闻觉知中串实际，即暂了内梦像虚无。第五颠倒未实真相。阿难，是我受因，我梦想成。你今欲知阴界深，为色以空，实色变济；为触急离，实受变济；为记以妄，实想变济；为灭以生，实行变济。暂言合证，归色变济。此我因缘，中塔升起，声音色有，灭将色除。你即顿悟，是我变消，是非顿除。因此地真，我以是你劫破金刚，何所不明？在此之问，你应将此梦想根源，心得开通，传是将来末法之中之受刑者，令失希望，深厌自生，自有涅槃，不乱三界。阿难，若复有人遍满十方，所有虚空，永满七宝，持以方向未定自佛，生死供养心无虚度。
以义分合，使人以此施福因缘，得福岛福。阿难答言：虚空无尽，珍宝无边，昔有众生施福七钱，舍身游学转轮王位，空福现前虚空气强，佛陀冲骗，佛陀冲骗，盖施珍宝，强劫事义，尚不能及，实福分合更有变济。佛告阿难：诸佛如来语无虚妄，若复有人身具树中十波罗夷，顺时即经此方他方阿鼻地狱，乃至穷尽十方无间，明灭不经历，能以一念将此法门，于目劫中开示未学，是人最终应念消灭，并其所受地狱苦因，成安乐国，的确超越前人之世人百倍、千倍、千万亿倍，如是乃至算数，譬如所不能及。阿难，若有众生能诵此经，能持此咒，如我讲说，强劫不尽，依我教言，如教行道，得成菩提，无复魔业。佛说此经义，比丘、比丘尼、优婆塞、优婆夷，一切世间天人阿修罗，及诸他方菩萨利性，圣心同主，并初发心大力鬼神，皆大欢喜，做礼离去。